立足新三农，提供新服务，欢迎收看辽宁卫视黑土地。大伙儿早上好，我是俊峰。沈阳市辽中区呢，是我们省水稻主产区之一，这里的水稻因为这个品质好，一直供不应求。不过呢，辽中区潘家堡镇的邵家村的村民们可不满足于种水稻，卖大米，人家把这个大米啊种出了一个新花样，成为十里八村的流量密码。提起咱们辽中区啊，第一个想到的肯定就是水稻了。作为名头响当当的水稻主产区，这里的大米不仅好吃，卖的也是相当的好。那您知道吗？这里的水稻除了能卖，现在光是看看呀也能卖钱。卖啥钱？门票钱。一片片稻田画正是咱们沈阳辽中区潘家堡镇邵家村依托水稻产业打造的旅游项目。眼下虽然是旅游的淡季，村民李秋平啊，没事儿还是会来地里看看。这个稻田画放到咱那块儿，生活方面啥都有很大的改善。比如说养点那小鸡子啦，或者种点菜的，都可以自己在自己这个景区可以卖。李大姐这么说可绝不是随便说说的。在稻田画景区的入口处，借着景区带来的流量，村里今年就开始了民宿的修建。一来是让游客有地方吃有地方住，二就是要卖咱们村民的农产品。这是餐饮厅，方便客人聚餐的。这边是农农产品展示厅，将来我们老百姓卖一些农产品可以到这展示。这是客厅，便于客人在这儿娱乐玩呢。现在村里上上下下都在为稻田画景区努力着，大伙儿可是齐心协力改善着村容村貌。甭管你走到哪儿，都能看到卖力干活的村民。有砌围漆，有修栈墙的，有修路的，这边呢还有这个为我们那个民宿做配套的。看到大伙儿现在一条心，踏踏实实地搞建设，这令身为村党支部书记的关庆虎倍感高兴。回想最开始做村民工作的时候啊，他可是感慨万千。原来没什么产业，就种点旱田、水稻，还有个别的散养户的养殖户。他那个地吧，一家有这个三亩多地儿。一年每年出租，他们出租才500块钱。之前的老百姓收入啊，就10000多块钱。村民种水稻挣得少，村干部啊就得想办法了。思前想去，还就只能在水稻上做文章。做点啥文章呢？学学旅游景区，把地包给有能力的企业，做成稻田画景区吧。可这个想法刚一说，就有村民不同意。因为老百姓以种地为生，所以说这土地吧是他就唯一的出入和出效益的地方，就挺不理解，思想不通，说我种地我没有职业了，说没有挣钱的地方了，流转出去了我干啥去。村民们不同意，其实啊也可以理解。这么说吧，咱们农民靠种地来维持生计，土地流转出去了，年轻的村民还可以靠外出打工来赚钱，但是上了岁数的村民可没法出去呀，光靠流转费过生活可不够，只能守着地来种。面对这个难题，村里找到了企业来帮忙。因为咱们主要是招商这个项目就是为了发展新农村嘛，那用咱们本地老百姓，对咱们老百姓经济收入它也是有一定提升的。正常咱们承包地呢是属于1000块钱一亩地，从咱们采秧一直到那个彩色的稻田花都插完之后，一直到咱们秋收4个月吧，到最后一个人能达到10000多。这套模式落实下来呀、村民的心可就踏实多了。就拿最开始不同意的李秋平来说吧，现在的他可是最积极的。咋回事呢？钱挣得多了呗。我包地能包出去12000块钱，我和老头俩在这里6个月能挣18000块钱，收入得有5万多块钱吧。以前我他这到一年结算根本剩不了那什么那么多钱，今天我们现在的话每月空的开支，再去了年底的话一算账，比原来自己种地合适。今年稻田画景区带来了一波客流量，接下来马上建好的民宿也会分担客流量，而村民们除了把地流转给企业再到景区打工之外，自家种植的农产品又可以通过客流量变现。就这一套行云流水的模式操作下来呀，咱村民们能不愿意好好干吗？
动起来了，就是游客来了，观赏到那块的同时，还能把我们农产品呢就卖出去，还能把我闲置劳动力利用上多收入，又能在这吃，又在能住，又在这玩，说形成一个旅游文旅的产业链。稻田化加民宿模式，村民既能打工又能卖农产品挣钱，这可不光是选对方向那么简单，最重要的就是村里明白村民们是靠土地来挣钱的，既然种地挣的钱少，那咱就要研究利用土地来增加村民们的收入来源。正是因为抓住了这个要点，咱们辽中区潘家堡镇邵家村的稻田化景区才能发展起来。接下来呢，了解一组新鲜资讯，一起来看天下三农。你想成为乡村建设的带头人吗？近日，住建部和人社部印发通知，决定在培育乡村建设工匠的基础上，重点面向农村转移劳动力，返乡农民工，脱贫劳动力，开展万名乡村建设带头工匠培训活动。啥是乡村建设带头工匠呢？简单来说，就是类似于乡村包工头，能组织不同工种承揽农村建房等小型工程项目。本次培训活动目的啊，就是为了带动乡村建设工匠职业技能和综合素质提升。近日，生猪价格已经出现一定幅度回落，但据十月下旬监测显示，全国平均猪粮比价仍高于猪肉储备调节预案确定的9:1合理区间上限，仍处于过度上涨一级预警区间。为做好市场保供稳价工作，国家发展改革委表示，近日国家将投放今年第七批中央猪肉储备，并督促指导各地加大力度投放地方政府猪肉储备，形成调控合力，促进生猪价格尽快回归至合理区间。日前，农业农村部、国家乡村振兴局公布了100个2022年国家乡村振兴示范县创建单位，其中咱辽宁省四地上榜，分别是新民市、兴城市、陵园市、大连市普兰店区。开展乡村振兴示范创建是全面推进乡村振兴的重要抓手。示范县要尽可能在乡村发展、乡村建设、乡村治理等重点领域寻求突破，各有侧重地探索乡村振兴路径模式。世界首次，水稻在咱中国空间站里结穗儿了。在中国空间站的生命生态实验柜中，水稻和拟南芥从七月底注入营养液以来，经历了萌发、生长，并进入到成熟阶段，正在茁壮成长。拟南芥它的生长周期比较短，第一批我们生长的几个拟南芥其实已经完成了一个从种子到种子的一个过程。那整个的这个水稻呢，实际上目前大家可以看到，在这个顶端我们看到一些绿绿的那种小穗，这个实际上就我们这个水稻已经开始第一次的这个太空里面我们在结穗了。此前拟南芥已经完成了微重力条件下从种子到种子的全生命周期，此次实验目标是要进一步研究拟南芥的提质增产。而对于水稻而言，在太空里完成从种子到种子的全生命周期培育，在国际上啊还是第一次。泥巴糊得越多，寓意收成越好。在湖南王家坪镇实验坪村，糊仓是重要的民俗活动之一。每年插秧的时候，土家族人会相互在身上涂泥巴以表示祝福。大伙儿在还没有插秧的空池上，你追我赶，掏出秧田里的泥巴，互相追逐拍打，开启了扔泥巴大战。看得出来，大伙玩的呀是真开心。湖仓作为省级非遗项目，饱含了土家族人对丰年的祈求。在这里，谁身上的泥巴越多，就代表福气越多。在土家族的这个民俗里呀，玩泥巴、踩泥坑不再是独属于小朋友们的游戏，成年人也能尽情享受泥坑的快乐。越
上讲台，披上国旗，对着天空尽情地高呼。这个00后小伙马宏达因刮腻子这一手绝活得了个世界冠军，就问你牛不牛？22岁的杭州学生马宏达参加了2022年世界技能大赛特别赛，摘得抹灰和隔墙系统项目金牌，实现了中国队在该项目上金牌零的突破。世界技能大赛被称作世界技能奥林匹克，是全球规模最大、影响力最广的职业技能竞赛。马宏达参加的比赛难度很高，操作误差不能超过1毫米。马宏达每天早晨8点呢就开始训练了，钢头鞋不到2个月就被磨破了底儿。小马说他呀就是奔着金牌去的，为了为国争光。马宏达把一件普通的事儿做到了极致，为他点赞。有关垃圾分类的知识呢，我们已经宣传了很久了，那么大家伙都了解和掌握的怎么样呢？哈，这不嘛，是时候展现真正的技术了。前不久呢，沈阳市举办了职工技能竞赛暨全市生活垃圾分类工作者的技能大赛，这可是全国第一个市级生活垃圾分类主题的专项赛事啊。垃圾分类该怎么进行比拼呢？来，咱们一起来瞧一瞧。分好类，拎下楼，定点头，垃圾分类，沈阳更美。直击分类。近日，沈阳市总工会和沈阳市城管执法局在沈阳市联合举办了2022年振兴新突破，我要当先锋沈阳市职工技能竞赛活动暨全市生活垃圾分类工作者技能大赛复赛。前来参赛的159名选手都是来自沈阳市13个区县市和市直相关部门，并且已经通过了初赛，是万里挑一的分类高手。今年在初赛的时候，通过网上答题，我们现在统计上来的是将近10万人参与了整个这个竞赛。究竟什么人能够参加这样新颖的比赛呢？答案必须得是分类人。在再生资源企业注册分类账户，并且通过投放可回收物获得分类积分的人才有资格参赛。现场可以说是强强对决，看点多多。选手参加理论答题后，就开始进行这次比赛的重头戏了，实操部分比赛。如果答题开始之后，我们需要把盲盒里的物品进行分类，但值得注意的是，这个盲盒本身也是可回收物，它也得分类。然后我们先给它倒出来，在1分半的时间把这些所有的物品要给它正确的分类。这食物分类大伙儿可能看着挺容易，但是里面可是有不少陷阱的。比如说花生，必须得是吃剩下的花生壳才算厨余垃圾。再比如说电池，在我们的印象里，电池一直都是有害垃圾的代名词，但是有的电池啊却属于其他垃圾，这一点您清楚吗？因为干电池里边已经不含汞了，就是我们所谓的这个有害垃圾，比如纽扣电池，它里边含的是有害元素，像这个干电池它现在不含有害元素，它直接可以作为干那个其他垃圾进行焚烧。一些纽扣电池啊，这些锂电池，这些是有害垃圾，我们还是要进行分类的。这么多难题，这么多陷阱，咱参赛的选手们表现如何呢？花生，这个咱分对了。半根鞋带属于可回收物，咱放到其他垃圾了。盲盒这个是对了的，盲盒对了，放在这个位置对。但是这个胶带因为咱们替换成那个提示卡还是铁卡，应该放到这个位置，它属于可回收物啊。吸管应该是其他垃圾，然后给放到可回收物里边了啊，这个放错了。就是这次比赛也学到不少啊，就是学到垃圾怎么分类，垃圾分类的重要性。这项赛事的举办实现了以赛代训、以赛促分类的目标，使垃圾分类知识得到进一步普及，让垃圾分类成为更多人共识，有越来越多的人参与到垃圾分类当中。
黑土地给大伙推荐的苞米种子啊，因为品质和产量都有保证，所以吸引了不少乡亲们成了咱们黑土地的铁杆粉丝。家住锦州北镇市正安镇四方台村的何炳金就是这样啊，只要是黑土地推荐的，人家换着样的种了4年了，效果都不错。今年呢，他又换了一个新品种，效果怎么样呢？来看。大哥，哎，你好，哎，啊，忙啥呢？这，我说看看苞米啊，今天丰产了哈，今天挺好整的，今天哈，嗯，这种这品种选的还行，这不你给选的吗？我你给推荐的吗？品种挺好，放心挺长的，这个还挺好的，这个是吧？对。何炳金家住锦州北镇市正安镇四方台村，是咱黑土地的铁杆粉丝，种植黑土地推荐的苞米种子已经整整4年了。老何说就信黑土地，因为这4年里呀，他种的几个品种的苞米没犯过毛病，收益也挺高。今年他换了个品种，头一次试种1药55，眼瞅着秋收了，看到苞米这个长势，他心里面啊就亮堂。现在行，这瞅这个吧，就现在瞅这个不都是，瞅这色儿吧都。里头都金黄色的嘛，啊，摘肚子以后的话，这苞米拿出来发芽了以后，出来了以后肯定亮天呢，啊，它那亮天呢，凉着亮它不都好卖吗？要说咱黑土地也有很多好的苞米品种，为啥老何就选了这个品种呢？它这个品种是怎的呢？它这个米质好，轴细粒深，抗倒性还强。啊。广式性也挺强的，你就是坡地、岗地、啥地都可以种。除了以上这些，这1药55还有一个无可比拟的优点，那就是持绿性强。它的绿色好吧，叶片也厚。一般来说，别的品种的叶都什么样了？一般的别的叶都几乎都要枯黄了。啊啊，嗯。但是咱们这个叶还是这个对，这个叶还是在绿着呢。老何说，这绿油油的苞米杆儿就成了牲畜的绝好饲料。每年在苞米收获以后，这秸秆打个包都能卖个好的价钱。一亩地最起码还得卖100多块钱，应该是吧？才到现在不知道。能卖得好钱吗？这秸秆？秸秆也得180块钱呢，因为有时候100多都。这头一年呢，达到150。哎，一块地2份钱，这粮食种的可谓是高收益。老何说了。明年呢，他得把咱黑土地的好品种介绍给街坊邻居，让大家都受益。那可不得继续种，那苞米种你就得买黑土地，我都反正我都认同黑土地了。黑土地给乡亲们推荐的大田玉米品种已经开始预售了，您相中哪个品种呢？可得抓紧联系我们啊！通过这个热线电话400-681-8801，还有024-8652-8168来订购。辽宁省内的用户就一袋两袋，咱们也给您免费送到家。想买玉米好品种，抓紧打电话。接下来呢，关注天气，进入今天的谈天说地。大伙儿早上好，欢迎您收看由昆瑞522冠名播出的谈天说地。今天是农历的10月21，雨雪天气过后啊，低温期大棚内不要浇水，以免降低地温加重冷害冻害。要做到晴天浇水，阴天不浇，午前浇水，午后不浇，浇小水不浇大水。灌溉的水温呢，应该在10度以上，采用膜下滴灌或者是膜下沟灌来进行浇水。浇水之后，中午温度高的时候，及时通风排湿。最近啊，有观众说明年想种一些高粱，想选一个适应性广、高产、抗性好的品种。咱们来看看专家有什么好的建议。辽宁十一啊，是一个适应性非常好的品种。它从吉林的白城、内蒙的通辽、赤峰，到西北部的巴彦淖尔，以及以南地区都可种植。这是它一个显著的特点，适应性非常好，生态稳定性也强。尤其啊，它在那个南北方都可种植，既可春播，也可夏播。在那个华北啊，华中地区的麦茬是一个优秀的夏茬复播作物，现在很多的南方夏茬选择种植辽宁十一。另外呢，抗性是辽宁十一这个最显著的特点。再说一般的高粱都抗旱耐涝耐盐碱，辽宁十一肯定没问题。另外呢，它抗蚜虫，它在我们选育当初我们注重了它蚜虫的抗性。另外它抗黑石病，黑石病就是老百姓说的污蜜，天津你基本看不到一个污蜜，嗯，天津基本是零，所以它这两个抗性，污蜜少，提高它的产量，
抗应好，也增加它的抗应和产量。辽宁十一呢，因为它有广泛的适应性，它在任何土地上都有良好的稳产和丰产的表现。在一般边境土地上，它表现是极其稳产；在较好的水位条件的土地上，它表现出极好的高产形状。一般产量就是咱一般土地上能达到600到700公斤，在咱高产这块可以达到850公斤以上。对咱们乡亲来说呀，选玉米品种可是一个大事儿，选到好品种是省心又省力。那有不少观众就想找一个综合性能比较好的玉米新品种，咱们来看看技术人员有没有好的推荐。那我给大伙推荐一个真冠C501。首先呢，它广湿性强，不挑地，像我在我们辽宁省的大部分地区啊都可以种植。它适合地块也比较广，像平地啊、坡地啊、岗地啊也都可以种植。还有呢，真冠C501的它抗性是非常好的，像抗旱、抗倒，而且还抗病。咱先说一下它的抗旱性。首先呢，它的根系啊非常发达，能扎地扎得特别深、特别广，能把地下深层的水分和养分吸收起来，供给咱们的植株生长。还有呢，它的抗倒性，它的抗倒性呢，首先它的株高是2.65米，穗位呢是在1米，株矮穗位低，这也是起到一个抗倒的作用。再呢，还有它抗病，像大斑病、小斑病，包括青枯病，主要是高抗病的一个品种。再一个呢，是它的产量，它产量是非常可观的。我们经过这几年的多地多点的测试啊，高水位地块一亩的产量是达到吨产的一个品种。真冠C501啊，它的果穗是非常大的啊，它的长度呢是25厘米左右，而且呢是18到20趟的，而且它这个米质也特别好，是一个黄金胶质粮啊，所以说就是说粮质好，产量高。今年啊，有一些地方雨水比较大，当地的观众想找一个抗病抗倒伏的玉米品种，咱们来看看技术人员有没有好的推荐。乾坤105啊，是咱们去年推出的一个品种啊，经过咱们这一年的种植啊表现来看呢，它的表现呢还是非常不错的。咱可以看一下今年呢雨水大不少品种呢出现了斑病和青枯病的情况但是咱们乾坤105这品种呢叶片依然有绿，没有出现病害的情况说明咱们乾坤105这品种呢抗病性非常好。再一个呢，乾坤105这品种呢它的抗倒性也非常好它的株高啊也就在2.6米多一点穗位呢也就在1米到1.1米之间根系啊特别发达地上气生根呢能达到3到4层气生根然后它的主根呢和毛翼生根呢也特别旺盛扎地扎地非常深非常广这样呢能起到它抗倒的作用。乾坤105这个品种呢它的广吃性非常好不挑地像咱们平地啊山地啊二坡地啊二洼地啊都可以放心种植而且在咱们辽宁大部分地区吉林黑龙江的第一第二级温带啊都可以放心种植。当然了，如果说你有什么没听清的、没记住的，也可以拨打热线电话024-8652-8168、400-6818-8011来咨询。我们将通过多种方式把我们的好技术、好农资送到您身边。现如今呢，市场上苞米种子的品种啊五花八门，大伙儿选种子的时候呢，应该注意什么？什么样的种子适合什么样的地块？咱们来听一听技术员是怎么分析的。为什么？大个儿，长相周正。好看，那招人稀罕。我跟你说，招人稀罕。浩哥，你这都这么明目张胆的了吗？啥啊？对，明目张胆的，我明目张胆的，我夸，我稀罕七八八嘛，红硕七八八。我这么多年，什么样基本上什么品种都种过，就是跟不上这份儿。这个是觉得非常不错的。比较来讲，这个是好的。说话的这位啊，是丹东市真安区梨树村的王义宝大哥。据他跟我们介绍啊，往年他种的苞米不是秃尖儿就是虾粒儿，风一刮就倒，那产量自然就没有了。可是这些问题，自从去年他种了新品种，就都不是问题了。挺好，这个苞米品种的话，抗风、耐旱、抗涝，产量啊，这样抗倒性啊、耐旱耐涝这些方面都挺各抗性强。看来红硕5G788的品质真是没得说，但是想要蜜值高产，以量取胜，必须做到没有边行优势，里外一个样。那咱们的红硕5G788能做到吗？咱们看玉米啊，咱们不能光看边行上。边行烫的棒大，为什么呢？因为它有通风透光度比里面的要好，特别像咱们这种红硕788这种蜜质玉米一亩地母果苗4000颗，咱们去地里面扒一颗，看看地外面的棒一不一样。这是啊，咱们从地里劈出来的红硕788，咱们一掰开啊，可以非常直观的看它的封顶性非常好，上面的粒儿都是大粒儿，
啊，跟中间烫和后面啊的籽粒一边大。这样呢，咱们第一个直观看起来非常的好看，第二个呢，就是咱们在打玉米的时候呢，它全部都是有效粒儿。啊，这样呢也是属于无形之中提高咱们农户的一个产量。红硕 5G788 之所以能有这么好的效果，它叶片的功劳也不小。据技术员给我们介绍说，玉米叶片的主要功能呢，就是进行光合作用，还有蒸腾作用，同时还能吸收养分，供给果穗生长。它棒三叶的叶片呢相对展开，这样呢，哎，可以更好的接受阳光，啊，进行光合作用，为果穗积累干物质。它上部的叶片呢夹角小呢，第一个起到一个泄风的作用，第二个在咱们花期的时候不会影响咱们玉米啊经常一个进行授粉。正是因为选对了品种，李大哥家的苞米才有了如此优秀的表现，而且啊他还要把这个好种子跟大伙儿一起分享。明年继续种，完了亲戚朋友啊，我也帮他宣传一下，告诉一个这样价值稀罕，就稀罕啊，大个周正，要夸使劲夸，红硕788。欢迎回来，继续收看辽宁卫视黑土地。为了给大伙儿挑选玉米好品种，咱们黑土地在百亩玉米实验田里举办了一场挑战赛，品种好不好，地理表现来说话，到底哪个产量高 ？PK 一下那就知道了。来吧，咱们来看看下面这些哪个适合您。辽宁卫视黑土地玉米良种展选基地，为您重新定义玉米选种。来八级大风它都不倒，没问题。你看这、啊、看这个底下这根儿。种植高手深入田间地头，真实比拼。这个咱给它 pass 掉，哪一个分量沉就种哪个。百余款玉米品种从种到收，全程监管测评。敢用试验和数据说话，才是真正的好品种。最后一半啊，玉米王中王，今天要 PK 啥呢？好玉米看这里，好玉米看这里，这里是辽宁卫视黑土地，2022年玉米王中王争霸赛的比赛现场，我是大明白郭浩，我是胖丫。今天呢，我们换个笔法啊，换个啥呢？比产量呗，比产量。要说帮大家选地块、选种子，我是有点经验的。我也不差啥呀，这几年我也没闲着呀。那咱俩这就要 PK 了，比试比试，那就开始吧。走啊，走。等等等等，二位可先别着急。咱们还有求助的农户没上场呢，看看他们今年都遇到了哪些困难呢？二位自我介绍一下，从什么地方来啊？我从黑山来。哎呀，我是苏家屯的，就找你来了，选种子呀。啊，今年哪？今年这个土地涝了，都倒了，哎呀，中间减产，现在找你来了。那你放心啊。都记住了，大伙儿都说嘛，大明白来帮忙，种地肯定强啊。哎，这个我不干，哎，因为有胖丫咱选种不扒瞎呀，是吧？那咱家这个选种的话，今年的话有啥问题呢？上病上的特别厉害，来病了，量呢也受到疾病影响。哦，啊，现在还得是由胖丫帮忙选一个抗病的好品种。走啊，走吧，出发，走。比赛规则。胖丫和大明白分别带领一名农户找寻符合他们心意的品种，每组可以挑选三个品种作为备选，最终各自选定一个品种进行单个玉米的重量 PK， 玉米更重的队伍获胜，还将赢得神秘奖品。那么到底哪组可以赢得胜利，两位农户又能否找到心仪的品种呢？让我们拭目以待吧。今天咱就挑一个像样的，哎，来走吧。哎，这姿态15的，看看这怎么样？还行，是吧？这是，能看啊。量一下多长这边？22左右吧。小点，再找找，找找，这咱看行不行吧？行，我看这个也不错。这个我看最好。哎，对，这个咱量量，我量这个啊。哎，这棒长都到哪儿了，大哥？这棒长都到26、27、27了，差不多。拿一下，行，来吧。这更好了，行了，哎，行了。大明白族瞬间找到满意的玉米品种，胖丫族又进行的咋样呢？哎，胖丫，你看这个棒子挺粗啊，这行数也多，这个能挺好。最少18行吧，这个。我看它挺好。但大哥哈，你细看，看明白咋回事呗？你先看左边的啊，叶片这功夫是不是还有点绿呢？咱不管咋说，
叶绿，它还能搁这儿独立儿。你这种死干的吧，你要万一过两天来场大风咋整啊？不都倒了吗？别着急，慢慢选这个，咱给它 pass 掉，不要了。咱再挑个，再挑挑看看，别搁一个种子来啊，对吧？咱看看那个好。这个不行，这小是吧？小是吧？这不愿是吧？这个盘青不行。这你看看，还这不行。我得选一个大棒的品种啊，24-25厘米长，肯定要比以前的大很多。掰下来啊，咱们先作为备选，这就是备选一号，行吗？咱再出去看，它都26了，没有秃尖的。嘿。23，没出尖儿，没出尖儿，是吧？拿下来看看。拿农村的说法，大马牙子。大马牙子，对，是大马牙子。尽管不是特别长，但是这个一看它粗。粗。行，我们就这仨。你自己扒开，我看这叶柄都到这了。哎呀，这大腕太行了，这品种好。这品种好哈，看上这个了。哎，不光那梁得好，你看看病啊，是不还行？没有啥病，也没有啥斑病，你看没？对，没有。看这大梗子，这梗子好啊。是吗？这得有3到4层细绒。浩哥，我猜一下啊，你肯定是为了给人找这种这个大棒产量高的品种，你忘了一件非常重要的事儿，啥呀？抗性啊。那抗性要是不强的话，要啥产量啊？是不是大哥？对，咱拿它去参加比赛，我觉得咱今天能保赢。肯定赢。行吗？行，走。完了，比赛到这儿，咱们得有个结果了。丫儿啊，得中啊？你猜猜。9.28，哎，那能打住吗？真的，1斤06，啊，你打多少啊？9.28呀，没打过咱。来，这称一下，这个是第一个，第一个选的，第一穗多少？0.47924呗。这个是第二棒，咱就按48算，926，最后一棒啊，0.53，0.5354。中啥不中啥，主意自己拿啊。行，哎，来来来。八两，这个八两二，要我说你说那个对，9.28，哎，这个差距太大了。你说这个棒也大，那你就决定中这个了。哎，这个哪一个分量沉就中哪一个。比赛结果非常明显，胖鸭组以微弱优势获胜，赢得玉米种子10袋。大明白组获得2等奖5袋玉米种子，当然了，比赛结果不是最重要的，关键是选中的玉米品种适不适合两位种植户呢？咱们适不适合呢？那请专家来分析，行吗？对，啊，有请专家。首先这二位呢，他这是570，嗯，那个是姿态15。二位家都是什么地块？我家是平洼地。我家是沾有点沙土地。啊，这个品种行不行？你沙土地儿、平肥地、山地，种这个姿态15都是可以的，非常好。姿态15呢，可以比570上点密度，它米籽要比570的米籽要好，所以产量也都非常不错的。对，年产的得多少一亩地？你这个密度在3800株左右。你像你这个洼地呢，我建议你种570。现在看着挺好，我要是回去种。还能不能有多少的产量？570的品种呢，因为广式性非常好，近两年呢在辽宁省大面积都是种植的这个品种。它的产量啊、抗性啊、抗倒性啊、低洼冷凉地啊、包括平肥地啊，种都是非常好的一个品种。行，那我就种这个品种。咱们上秋撤产，咱们再见，看看咱们究竟哪个地方啊，有信心没？有，还是这个好。太执着了，还是这个好。这个玉米王中王的比拼还在继续，关注黑土地，我们下期见。再见。咱们辽宁种植5味籽的农户啊，有不老少，大家伙这个种植经验呢积累了不少，可是呢光种好还是要远远不够的啊。如何能让这个5味籽成为这个致富的金豆豆呢？沈阳市辽中区的于东霞这两年呢就没少研究这个问题，又进设备又添业务，一心就想做好这个5味籽的产业。他干得怎么样呢？咱们到这个节目中啊去看一看。这个季节5味籽已经采收完毕了，但是在沈阳市辽中区的这个加工车间里，5味籽的加工还在继续。瞧大伙儿这一敲一铲的架势，别提有多认真了。
而与认真的村民不同，经由他们放在传送带上的五味子可是既活泼又规律地跳动着，和咱们认真干活的村民啊可是形成了鲜明的对比。大伙这头忙得热火朝天，那头咱们加工厂的负责人于东霞回来了，随手拾起一把五味子看了看，很满意。原来这些五味子已经经过了烘干，在传送带上进行分拣是最后一个步骤，只有这样五味子的价格才能卖得更高。一天能加工两吨多货，那一包是100斤，这一大袋子现在是卖3000多块钱，3200块钱，直接我们就是到张氏物流就发走了，发到亳州。别看于大姐现在呀，既有加工厂，五味子卖得又好，这一路走来其实也经历了不少曲折。就拿刚开始种五味子来说吧，产量不高、价格低的问题就令她很是头疼。一直在1000多斤、2000斤那样，正常那个时候一亩地应该是2000多斤，但是我们没突破到2000斤。产量为啥上不去呢？于大姐总结，就是冒蒙种的，管理不到位。后来细琢磨琢磨，老这么下去也不是个事儿啊。于是她就报名参加了五味子学习班，要把五味子种植彻底给搞明白。我们现在在种五味子情况下，我们先改良一年土壤之后，让它土壤 pH 值达到6.5到7.0，我们才能种药材。现在我们产量能达到3000多斤。还别说，这么一通学习，产量问题来年就得到了解决。不过产量和质量上来之后，五味子的收购价还是很低。整个我们辽中地区就那两个小贩来收，当时其实外面的价格应该是1.6块一斤，当时他就给我们8毛，但是我们没有销路，8毛钱没办法，我们也得卖。虽然硬着头皮以低价销售，但咱们于大姐敢想敢拼敢干的劲头也上来了。不是压我价吗？那我就自己找销路。借着跟客商闲聊，南方五味子价格高的信息映入耳中，于是于大姐只身一人就来到了安徽。还记得清清楚，我拿了2斤的五味子，就是我们自己家的五味子，到那块去让人看。他说你能有多少啊？我说我自己也就能有10000多斤吧。他说我们今年的货已经拿够了，他说明年我们再合作。后来我们就到现在，我们一直也在合作。找到了销路，收购价实现了翻番，一年下来的效益呀、也翻倍了。于大姐很有成就感，但是她不满足于此。他发现经过加工后的五味子效益更好，于是结合自身条件，他把目光放在了五味子初加工上。我就看人家把我们的鲜货收去之后，就一个月他就挣我们干我们一年的产值啊。后来我们自己跟他学加工。晾晒后的五味子价格有所提高了，但随之而来也发现了问题，受天气气候影响，五味子晒干的时间也会有不同程度的推迟。得40多天才能干，而且赶上雨天的还有损失，赶上今年要雨水大的话，也得损失10%到20%左右吧。咋解决呢？这可难不倒于大姐。经过她的考察和学习，她决定要进一批烘干设备。有了烘干机，不仅大量节省了晾晒的时间，损耗率也没有了。48小时就能烘干一批，一次性能进10000多斤。烘干不过来的情况下吧，我们就进那边还有个冷库冷冻，烘干室腾出来了，我们再进行加工。这样呢，我们通过建这烘干室呢，就是没有损失了。现在加工间除了烘干设备，于大姐又采购了一批五味子分拣机。不得不说，机械设备的投产使用降低了人工成本，也提升了工作效率。48小时就可以烘干，烘干就可以筛选可以直接打包发走了。怎么样，看了于大姐的经历，您一定会觉得她可真爱折腾啊。但这话又说回来了，于大姐可不是瞎折腾，掌握技术，提高质量，拓宽销路，增加效益，资金积累够了，在生产中投入机械化设备，这一通折腾是稳扎稳打的商业逻辑。
所以啊，带来的自然也就是高效率、高回报。今天节目的全部内容呢，就是这些。告诉大家一个好消息，咱们黑土地给大伙推荐的这个玉米种子啊，开卖了。三种方式可以购买：一是微信小程序“辽视黑土大集”线上下单；二是打电话400-6818-801来订购；三是呢，关注我们的快手直播间辽宁卫视黑土地。